小帅哥，他喜欢狗狗，也就认养了他。长辈站在台前，大方分享生活遇到的美好事物，不光是用讲的，还有插图集结成册的绘本，让故事更加生动精彩。而这些色彩丰富的绘本，运用棉线、画笔和色纸拼凑而成，全都出自阿公阿嬷之手。把那些色纸撕碎以后拼的，那我就把皱纹纸折了一个玫瑰花，还有一个花瓶，就把花用在花瓶上面这样。因为一般都只有开那个运动课嘛，啊，我们现在融入很多的那个很多很新的那个元素下去哈，可以激发我们老会的那个脑力，再活跃起来。介绍自己的作品，每位长辈都有说不完的故事，就像在分享年轻时的幸福经验。即使刚开始对绘画创作不熟悉，甚至有点抗拒，但在讲师引导下，每个人都乐在其中，还可以分组讨论，彼此交流学习。让长者透过绘本的一个表达，可以说出自己在就参与活动的一些幸福，或者幸福的一些生活经验，应该心灵的一个提升上面是有很大的帮助，尤其是他愿意走出来，愿意跟朋友做沟通。蛮多长辈大哥大姐都会回馈说，哦，原来绘本嘛会使安尼算哦，啊，原来这啊我回去嘛要跟我的孙生这，那他们就是跨代间就会又有一个共同的话题。有别于乐龄运动课程，大同区健康服务中心规划手作体验课程，让长辈们手脑并用设计自己的专属绘本，记录精彩人生，还能带回家和孙子同乐，拉近祖孙距离。记者邱世明台北报道。